进堂涌，无辜的婴儿们为了基督的缘故遭受杀害，他们纯洁无罪，跟随着天主的羔羊，不停地欢呼说：主，愿光荣归于你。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门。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主内亲爱的兄弟姐妹们，欢迎参与今天的弥撒圣祭。今天12月28日，圣教会庆祝诸圣殉道婴孩的庆日，因为我们现在呢还在复活节以后的8日庆典，所以我们今天的弥撒呢会有光荣颂。现在让我们静默片刻，承认我们的罪过，好能虔诚地举行圣祭，与主相遇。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兄弟姐妹承认我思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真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兄弟姐妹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天主在天受光荣，主爱的人在世享平安。主天主，天上的君王，全能的天主圣父，我们为了你无上的光荣，赞美你，称颂你，朝拜你，显扬你，感谢你。主耶稣基督独生子，主天主，天主的羔羊，圣父之子，除免世罪者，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者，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坐在圣父之右者，求你垂怜我们。因为只有你是圣的，只有你是主，只有你是至高无上的。耶稣基督，你和圣神同享天主圣父的光荣。阿们。请大家祈祷。全能永生的天主，我们今天纪念无辜的婴儿们诞生在天上，他们不是用言语，而是以舍身殉道的方式宣扬了你的圣名。求你帮助我们，不但以言辞宣认信仰，也能在日常生活中为真道作证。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唯一天主，永生永望。阿们。恭读圣若望一书。亲爱的诸位，我们由耶稣基督所听见而报传给你们的，就是这信息：天主是光，在他内没有一点黑暗。如果我们说我们与他相通，但仍在黑暗中行走，我们就是说谎，不履行真理。但如果我们在光中行走，如同他在光中一样，我们就彼此相通。他圣子耶稣的血就会洗净我们的各种罪过。如果我们说我们没有罪过，就是欺骗自己，真理也不在我们内。但若我们明认我们的罪过，天主既是忠信正义的，必赦免我们的罪过，并洗净我们的各种不义。
如果我们说我们没有犯过罪，我们就是拿他当说谎者，他的话就不在我们内。我的孩子们，我给你们写这些事，是为叫你们不犯罪。但是谁若犯了罪，我们在父那里有正义的耶稣基督做护卫者，他自己就是赎罪祭，赎我们的罪过，不但赎我们的，而且也赎全世界的罪过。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我们像挣脱猎人罗网的小鸟，我们像挣脱猎人罗网的小鸟。若不是上主保护我们，当世人起来攻击我们，并向我们发泄怒火时，必会活活将我们吞食。我们像挣脱猎人罗网的小鸟，他们就像淹没我们的水祸，流过我们镜像的洪波，又像汹涌澎湃的狂浪，早已将我们淹没灭亡。我们像挣脱猎人罗网的小鸟，罗网被扯破了，我们自然逃脱。我们的救助是仰赖上主的名，上天和下地都是由他所造成。我们像挣脱猎人罗网的小鸟。阿雷路亚，阿雷路亚。天主，我们赞美你，我们宣扬你是主，众殉道诸圣也都同声赞美你。阿雷路亚，阿雷路亚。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恭读圣马窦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贤士们离去后，看上主的天使托梦显于若瑟，说：“起来，带着婴孩和他的母亲逃往埃及去，住在那里，直到我再通知你。因为黑洛德即将寻找这婴孩，要把他杀掉。”若瑟便起来，星夜带了婴孩和他的母亲退避到埃及去了，留在那里直到黑洛德死去。这就应验了上主借先知所说的话：“我从埃及召回了我的儿子。”那时黑洛德见自己受了贤士们的愚弄，就大发愤怒，依照他由贤士们所探得的时期，差人将白冷及其周围境内所有两岁及两岁以下的婴儿杀死。于是应验了耶勒米亚先知所说的话：“在拉玛听到了声音，痛哭哀嚎不止。拉黑尔痛哭他的子女，不愿受人的安慰，因为他们不在了。”基督的福音。基督，我们赞美你。主内亲爱的兄弟姐妹们，今天12月28日，我们教会庆祝诸圣殉道婴儿的节日。我们知道，我们教会呢，圣人有两大类的圣人，也就是致命圣人和精修圣人。在前天，12月26日，我们庆祝的是圣斯德旺首位致命圣人，这是他为了信仰，明明的他知道，他情愿为信仰致命。第二种圣人呢是精修圣人，12月27日，比如我们，当然12月27日今年是主日，我们没有庆祝这个圣若望。圣若望呢，
他有为信仰致命的心，但是天主呢没有让他流血致命，他是老年他去世了。像这种圣人呢，我们叫他精修圣人，比如小德兰也是，他是由于病死了。但是这个诸圣婴孩，他是属于致命圣人，但是呢不是由于他们的意愿，他们太小了，还不到两岁，他们本身呢不能够有这个为主致命的意愿。所以呢，这是诸圣婴孩是特别的一种圣人，致命圣人，他是不是自愿的，而是因着天主的恩宠，他们为主而死了，因此呢天主给予他们天国永福的这个恩典。我们从诸圣婴孩呢，我们看一看迫害他们的这个黑洛德王。黑洛德王呢，他充满了这个权力的欲望，新生的这个君王呢，这个小孩子呢让他非常的害怕，甚至他用了非常残忍的手段杀害了在白冷城和周围地区的这些婴孩。到底杀了多少婴孩呢？众说不一。按照我们的一个圣经学者Raymond Brown 他说呢，在白冷和周围的地区呢，如果是当时有大概有1000个居民的话一年呢大概会有30个婴孩诞生。两岁以下的在两年之内呢大概有60个孩子吧。如果这个黑洛德呢要把这个男婴给杀死，大概呢就会是大概30来个孩子。所以这个黑洛德为了他的权力，他不光杀死这些小孩子，而且呢他还杀死成人，甚至自己的最亲的亲人。按照这个历史学家的记载，黑洛德呢得知他的妻子可能要有图谋他的权力要把他推翻的意思他的妻子玛利亚美于是黑洛德呢就把他的妻子给谋杀了，把他的妻子的妈妈也给杀死了，随即呢把这个妻子的两个儿子，他的亲生儿子也给杀死了，就是不要让他们夺取自己的权力，这个国王的位置。就是在他死以前的几年，死前的不久呢另一个儿子很高兴就要继位了所以这个黑洛德呢看到这个儿子这么高兴于是呢也把另外一个儿子也给杀死了。而且呢这个黑洛德在死以前呢他感觉到人们呢都很高兴，因为人们希望他死，所以他想了一个办法，于是呢就把犹太人那些名门贵族的青年很有希望那些青年他都给召集起来，都给关起来了。他吩咐他的姐妹他说，人们呢因着我的死而高兴呢，我要让他们因着我的死而悲伤，在我死了以后呢，命令我的士兵把这些人这些青年全给杀死，这样的话呢所有犹太人的他们都会很悲伤，虽然不是因着我的死而悲伤，是因着他们的孩子的死而悲伤，但是至少可以达到他们悲伤的我这个目的。但是是天主的恩宠他的这个姐妹呢并没有实施他的计划，把这些青年们都给放掉了。但是在这个历史学家记载的呢，这个黑洛德也死得非常的悲惨70岁的时候呢，他的全身发高烧全身呢痛痒生虫
而且呢肉都腐烂，呼吸呢也吸不过气来，所以呢终归呢黑洛德还是死亡了。他希望他的权力，但是世上的权力呢是很有限的，世上的生命呢也是有限的。而黑洛德呢，他为了自己短暂的生命和权力，不惜杀死其他的生命，特别的呢是他不惜杀害这个生命之主耶稣基督。所以主内亲爱的兄弟姐妹们，看到在今天呢这些诸圣婴孩无辜的死去，为了主而死去，在今天呢也有很多很小的生命无辜的死去，还没有诞生的生命，那些在母亲腹中的胎儿，所有的胎儿他们都是无辜的都是天主恩赐的生命。所以在今天的弥撒中呢，我们也特别的为那些堕过胎的父母们祈祷，也为那些医护人员祈祷，使我们真正的每一个人都为了生命而服务，为了彼此建树彼此的生命，也让我们意识到只有天主才是生命的主宰。愿天主永受赞美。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面饼呈现给你，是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愿天主永受赞美。酒水的掺和象征了天主求我们的人性，愿我们也分享基督的天主性。上主，万有的主，你赐给我们饮料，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现给你，是成为我们的精神饮料。愿天主永受赞美。上主，我们怀着谦逊和痛悔的心情，今天在你面前举行祭祀，求你悦纳。上主，求你洗净我的罪污，涤除我的铅油。各位兄弟姐妹，请你们祈祷，望全能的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望上主从你的手中收纳这个圣祭，为赞美并光荣他的圣容，也为我们和他整个圣教会的益处。上主，请收纳你仆人们虔诚的奉献。你即使基督的奥迹在无知的婴儿身上实现，赐予他们诚意得救之恩，求你今天也借同一奥迹净化所有热心侍奉你的人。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全心归向上主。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理所当然的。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能使人得救。因为你荣耀的星光，借着圣子降生的奥迹，照亮了我们的心目，使我们在他身上认识降生可见的天主，
而向慕那不可见的美善。因此，我们随同天使、总领天使以及天上诸圣，歌颂你的光荣，不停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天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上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是一切圣德的根源。因此，我们恳求你，派遣圣神，圣化这些礼品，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他甘愿舍身受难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又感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请流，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信德的奥基，基督，我们传报你的圣死，我们歌颂你的复活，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圣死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并因圣神合而为一。上主，求你垂念普世的教会，使你的子民协同我们的教宗方济各、我们的吴成才主教与所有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德中日趋完善。求你也垂念怀着复活的希望而安息的兄弟姐妹，并求你垂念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想见你光辉的圣容。求你垂念我们众人，使我们得与天主之母童真荣福玛利亚、圣母的敬佩、我们的主保圣若瑟、诸圣宗徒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女共享永生，并使我们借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显扬你。全能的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借着基督、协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阿们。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恩赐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天下万国普世权威，一切荣耀永归于你。主耶稣基督，你曾对宗徒们说：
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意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望。阿们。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请大家互助平安。祝你平安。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愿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求你救我脱免一切罪恶和灾祸，使我常遵守你的诫命，永不离开你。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除免世罪者，蒙召来赴盛宴的人是有福的。主，我当不起你到我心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愿基督的圣体圣血护佑我们得到永生。阿们。我主耶稣，我真心全心你，在身体生世内，我爱你超过一切，我渴望领你到我心中。既然我现在不能适应你，请赏我身灵身体的恩典，愿我完全与你结合，想你实在到我的心中一样，不让我与请大家祈祷。上主，昔日诸圣婴儿虽然不懂以人间的言语明认你的圣子，你却因圣子的降生使他们得到了天国的荣冠。求你赏赐我们领受你圣子的体血之后，也能分享丰富的救恩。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圣神降福你们。阿们。弥撒礼成，你们去传布福音吧。感谢天主。